小闹钟。我特效没了，你才连我。那你把特效带上吧。那行，那你输了，你带这个好不好？我颜值主播，你让我带这种。那你包不是颜值主播的呀。那行，那你说跳个舞行吗？那你输了带那个特效可以吗？可以可以可以是吧？行。我今天新年打，没什么票。哎，没有，颜值主播怎么可能输嘛？行，意外了。要重开吗？重开呗。好好。颜值主播怎么会输呢？就是嘛，闭麦，主播。哎呀。闹钟和贴心，让我在台上是吗？你没看到他刚才第一次连我的时候啊，那个表情啊，哎呦，那个表情，哎呦，夸张的很呢，我跟你说，真的夸张哦，他那个颜值，他那个表情啊。谢花洒送的做我的猫，我也吃不了兔子，我吃不了兔子肉。谢嘟噜嘟送的比心兔兔，谢谢佳佳送的跑车，看到了佳佳，谢任熙送的跑车，谢福福送的跑车。哎，不是，我跟你说，他那个咸豆腐脑，真接受不了，我感觉我脑花都可以舔一口，但是咸豆腐脑根本受不了，但感觉它在我的认知范围内，不是辣的吗？又辣又咸，怎么说呢？世界上怎么会有咸的这种东西存在？我都已经开始怀疑我自己，你知道吗？谢谢子子送的跑车。哎，子子，你之前叫什么名字啊？真的很好奇啊，让我快说。西边都是咸的，错怪你，都怪我的电脑，就是嘛，非要骂我。佳佳，检讨一下自己，面壁思过，今晚不给睡觉，当菜吃了，热豆腐脑，受不了，接受不了这个东西，真接受不了。我都是吃甜的，不说。OK，好，行，搞这种是吧？谢大家送的小心心啊！谢洛洛，谢国姐，谢谢梦遗暑秋，谢谢花洒，谢谢梦遗暑秋，谢谢福福送的亲吻儿，谢谢薄荷味的巧克力草莓送的鲜花，谢谢草莓粽子你吃甜的咸的？都吃，粽子我甜的咸的都吃。我们老家有个叫碱水粽，它那个碱水粽是沾白糖吃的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？但是也有咸的，里面会放点五花肉啊、黄豆啊、红豆啊、花生啊这样子的。但每边习俗的不一样，每个地方的种子它不一样味道，好吃的。台湾的话我就不清楚了，我真没去过台湾。超级难吃的碱水粽，哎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其实碱水粽配白糖吃的话，我觉得还可以。习惯不一样吧？咸粽有，汤圆啊，汤圆是肯定是咸的呀，啊，不对，汤圆是甜的，汤圆没有咸的啊，我吃不了咸的汤圆。汤圆不会告诉我有咸的吧？你们不会跟我说你们吃汤圆是吃咸的吧？我知道有，台湾有吗？真的假的？包肉的汤圆我受不了，汤圆怎么能包肉啊？这不是侮辱了汤圆吗？汤圆做错了什么要包肉吃？受不了啊！我不信，汤圆怎么能这样吃呢？汤圆做错了什么？宁波汤圆，那我接受不了。米汤粉加汤圆，辣的好吃，我不信，又在瞎说，你们这又在瞎说。
咸汤圆真想象不到，咸的汤圆想象不到。我们都是包黑芝麻还有花生，就这两种，我吃最多黑芝麻花生，其他偶尔会包一些什么芒果呀之类的东西，可能会有一些是比较少数的东西。你来台湾，我带你去吃。你这算盘我在成都都听到了，佳佳，你这算盘太响了，敲这么响，佳佳，你这算盘敲这么响，真的是，你这算盘敲，搁那咚咚咚咚咚咚的。谢国姐送的花海，你这是什么来的特效啊？这么好看，跟你人一样好看，国姐。哎呦，来成都真会说话呢，我现在请不动陈琳的了。那也不是啊，说实话，去台湾办个签证的事情，只要是我在台湾的话，有没有那种粉丝来接机啊？能不能有这些举着牌子那粉丝来接机？李成林，等一下啊，我打完 PK 再说。哎，闹钟，哎，那个，那个那个特效叫做叫啥？不只是光头，好吧？我操！我操！哇哦！怎么这样啊？哇！哎，说实话，哎，你靠近点，我看一下。哎，不是自己戴跟看别人戴是不一样的感觉，说实话。我服了。还可以吗？你喜欢吗？挺喜欢的，我就喜欢带这种玩意儿。你就喜欢是吧？可以，那你下个视频你就带这个特效拍呗。哎呦，那种手势舞那些试一下嘛。哎呦，算了，这个就算了，这爆个火的呀！你相信我，爆火的呀！这个太渣了。这样吧，你摘了吧，这个你摘了吧，要跳个手势舞吧，好不好？拍个视频跳手势舞啊？啊，不是我说你摘了，然后跳个手势舞，啊，行，好不好？跳个手势舞是吗？对，跳个甜的。我想想啊，对，这个我感觉这个还是这个特效对你来说有点太超前了，就太超前了，懂吗？有点夸张了，浮夸了一点。太渣了，我靠！我跳那个晚安大小姐可以吗？啊？晚安大小姐，可以。你知道这个舞吗？嗯？晚安大小姐，这个我知道。看一下跳吧。没了，没了，放大一下，我看不到，你放大一下，我太小了。看不见啊！对，你放大一下啊，可以了。等一下刚才你那个太小了，我眼神不好。 ，OK，好。那还得是你啊，还得是你，可爱啊，就得是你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假的？相信我，明天就带那个特效发一个视频爆火，懂吗？都不认识我了。哎呦，我怎么可能谢谢，我怎么可能会害你呢？谢谢，还给医药费啊，谢谢。我怎么会害你呢？
相信我，好不好？然后直接掉粉1K。要不，只能说那些粉丝不够爱你。如果说这样就掉粉的话，多好看的特效！哎，你是成都的吗？对啊，你是成都的？对啊，你才知道。我在成都哎。真假的？我真在成都。但是我在江苏这边，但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现在在江苏这边。那你现在叫什么？啊？哎，叫，那你叫什么？哎，熊猫哎。我哥就是过来看他的呀。真的？你去玩几天啊？我去玩到6号吧。哦，可以，假期愉快。我想跟你拍视频来着，你不在成都啊？对，我没有在成都，我最近。哎呀，可惜了。哎，没事，有机会的。是吧？下次看你跳的时候，你带那个特效跟我跳那个。懂吧？不只是光留着好不好？留着。OK， 行，吧。好，拜拜，沉淀一下吧，拜拜，拜拜。他是成都的呀，他是成都的。哎，我刚才想说跟他拍一下视频呢，我可以抽空。单人舞拍不了，双人舞能拍啊，他有设备的呀，但是他不在呀，可惜了呀。他这么甜，站前面肯定很好吧？苏州工作，还江苏那没办法呀。江苏，他们不拍那个，对他们不走 CP 风的，他不走 CP 风格。主要是我还可以认识多一点人，拓展一下我的圈子，是吧？可以跟徐生啊，那些Lucky 啊那些交个朋友，是吧？说不定跟他们一起直播什么的，混进他们那个 F4里面，直接 F5。我想着混进去。成都有很多舞蹈博主，还 F5。现在飞江苏太不现实了吧？给你们看一眼吧，看看成都外面的夜景，不知道有没有。拍不到。拍不到呀，开窗吧。我去，超冷。这栋楼叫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这里有条桥，叫什么桥我不知道。外面在下雨，看到了吗？外面在下雨。恐高症吗？这也不算很高，感觉。我感觉给我感觉就是这里的人节奏比较慢，他们走路比较慢，我觉得成都，真的，成都走路比较慢，他们生活节奏也慢，知道吧？生活节奏也慢，然后那个做什么都很慢，不像广州那么快。腿比你短没有了，我这里有个朋友1.9米呢，我这里，这里还有1.9米的人在这。四川没有，你表演在九眼桥，你在国金中心吗？国金中心是哪里啊？哎，不是吧？我就这样拍了几栋楼给你们看到，你们就能看出来我在哪里吗？没有这么厉害吧？谢陈茶说灯牌，谢谢。北京帅哥呢？不是说了出去泡妞了吗？都说了。下播马上去唱。对，广州节奏很快，不像这里这么悠哉的感觉，就很悠哉感觉这里人。
我不知道他们，我不知道他们这个怎么算的。国庆大厦我们不知道，我今天去的是春熙路，不知道春熙路你们知不知道？还有那个建设路，去建设路吃的东西，春熙路那个啥，既然不泡妞去泡妞，没品位。妞妞你真服，我真服了，妞妞我真服了。你赶紧来成都，感觉成都非常适合你，妞妞。你来成都吧，我觉得